个实验呢，果糖跟这个蔗糖两个都非常的快啊，然后那个滤纸上面的 TBA 变成黄色，有看出来吗？好，那这个木糖的部分呢，比较鲜黄色，滤纸是鲜黄色，然后下边的溶液是透明的。那葡萄糖的部分呢，下边是变成鲜黄色。乳糖的部分，下边的颜色也有一点点的粉红。麦芽糖的部分，下边一段时间之后，它水解有葡萄糖产生，所以跟这个葡萄糖有一点像但是它要比较慢它要水解。那半乳糖的部分呢，下边也是有一点点的淡淡的黄，然后上面则跟空白是一样的。所以这个实验呢，麦芽糖虽然前面可能在单糖双糖的实验没有办法做出来但是我们可以透过这个实验把这个麦芽糖找出来。